今天分享夏天一定要喝的汤，低卡又营养，丝瓜切好泡水防止变黑，三个鸡蛋炒熟神出备用，葱蒜炒香倒入丝瓜，这时候放点盐，这是丝瓜不变色的关键，然后放海鲜菇，加清水煮开，放入鸡蛋，加盐、鸡精和枸杞，就可以出锅啦。这样做的丝瓜汤鲜味美，你学会了吗？